又可以防晒，然后又不会那么。等一下，你转到酒店，好，起来好不好？好，来啦哈，一来四来啦，哈，浪来八来啦哈，八来这十个就是三百块，白带鱼搁下面坐嘞，白带鱼就是三百块，白带鱼三百，这就这啦。好啊，空姐，白带鱼三百块，宝贝来呀哈，来讲回来。好热哦，你有没有喝啤酒？空姐喝了吗？六、八、九、十来、三百都来，来，我下面起来，哈，二四。有，明明有，我有看到你啊。三百块来就掉，我跟你讲，我准一收两块，就送你了。我准一收两块。你有问我话吗？我看一下。哦，早安，早安，早安。来，穿来交流。我准一收两，好，先讲一个啦，哈，来。我这很水的。我大杯啦，我看到有人阿在大杯。所以是大能大乐是不是？早餐喝饱了。来，二四六八。轻松答。来，今早上要吃沙巴，我想要吃沙巴，我要吃三百块。沙巴块，我想要吃沙巴，好不好？没带伊。拢有啊吼，没带伊沙巴块拢有啊吼，拢有我在边仔卖饭，好不好？好，咪开好咧，我今日无讲。我想要十片套餐，拢无人要插我啊。十片我套餐起来，拢无人要插我，为虾米啊？我讲真奇怪咧，头你讲来，我来。我后边人买人有遐在上班，都袂出来。来咧，都上班哦。来。来咯。哎，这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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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讲来啦，来啦，来啦。这个一首尔，先讲一个。好。好，那个海菜。海菜。好，你等下煮食，等我，等不啦，等不啦，今日好食，好不好？我讲你对啦，吼。好来。不啦，未了啊。我未做生，未了伊啊。头你讲来。有想要吃，我讲一卡用啊，一卡紧来就好来啦。海菜煮也使啦，吼。好，煮只蛋花汤，蒸只两拢有用。不来袂了，快讲来吼！有想要吃麦，讲一百卖偌济？三百、两百、八百、八块啦，凊彩啦，好不好？两百卖讲卖四百、三百，卖一百块来，就好一百块啦。好，现在就这种物件，一百块啦。我你讲，卖啰嗦啦，安尼好不好？要吃就爱用，就好一百块，啥物事啊？海菜一百块，人要来无？天气这么热，那个食材，你吃海菜，我就点一百块，海菜啥物事啊？无用，来。都会过熟。就爱用的就好来，看啥物吃到去，煮一百，就好一百块。都不知道怎么买。来吃海菜，无止来。好，你讲要吃海菜无？美玉达。要吃正大来，一百来，发来，来。健凯达。来，一，来两，来三，四，来一百块来，都收一海菜，这边我就来，我来，好，我来一海菜无，一，两，三，四，我就一百块海菜，什么价？一百块，海菜一百块，过来，过来，好，我来一海菜无，搞起来一百来，两百来啦吼，还三百来，四百，一百块来，都海菜，我收一海菜，我就一百块，那边来无海菜？哎呀，爱懂爱懂，爱懂爱懂爱懂来，好，我什么价？一，两，三，四，我一百块海菜，我什么价？海菜一百块有无海菜？海菜一百块。海菜一百块，无啊，海菜一百块，来三百多，来三百多，来，三百多，花生就三百多，好来啦，来啦，三百多，剩下三箱处理掉，好不好？好，拭目以待啊，安尼好不？大地头、水头、枝头啦，出来咪跟你讲啊，好不？那我一地卖偌济？五百、四百、三百，安尼好不？我你讲来啦吼，小可大细地恁家代志削到去啊，好不？好，削到去啊啦，大细地恁家代志来，好，两地、三地、三地少少掉，好不？三地卖讲开六百，开五百，开四百。我就借三百块来，好，三百多，三百块，三百多，什么借三百块来？我讲，反正我就爱用的，看什么借借三百，多三百块，拭目以待。来借三百块，四借三百块，我你讲来啦吼，卖啰嗦，就爱用的，好啦，这五条就借三百，好啦，三百多五条三百块，什么借？五个三百块，借不借三百多？啊，你要借无？三百多三百块，来，来我你讲，借三百，多看什么借三百块，这样子，来三百块变来。好，搁三百多无？搁三百多就是三百，搁三百多三百块，能买无？什么一度三百块？下面几来啦？三百一度，三百，三百，三百六片。你哪部嘞？阿爸要吃我？哦，阿这三百，我就一百，三百一度，这两三百尔，三百一度三百，无好，三百一度三百。无哦，来交会，靠腰，对不对？靠腰啦。一、四、五，哪个就一三百，什么价？三百块，三百一两多。我什么吃这啦？三百块，阿伯阿弟啊。好啦，三百块有无啦？三百一多。好，你快找我啊吼！啊，这边三百，三百，来来来来来来来。哦，都什么价？啊，要死我，够无啦？够热啊！今天不热吗？要吃好就吃三百块，三百多，什么吃？三百块还没吃完，无来，无来。今天是行明飞哦，难怪车子很多，那是人不多。要什么吃？三百多，要吃好就吃三百块来多，三百多，什么吃？二四六个就三百块，三百多，什么吃？阿爸，三百来无？三百点多，无跳过，无就跳过，安尼好不？
对，好，没有，我讲喜欢看美食影片的可以订阅我的肥婆来了，我今天晚上刚好会上片美食影片，比较精致一点的那一种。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，来，你要只七百块，卖够几空啊？好，等你三，等你三，安尼留我一百，好啦，七百块，来。好，今天是关圣帝君啊。灵异事件哦，明天带你收看海照。灵异事件哦，来。七月份快到了啊。来来。啊，对了，我们七月半的时候会休一个礼拜哦。确定的时间会再跟大家讲，因为鱼市也休。我下面几个九九一百，都一百块。还有要吃这个吗？一百块。还有吗？七百块，我们吃这一包。没，没办，没啊，大家会。黑桃二去拜拜。保佑平安，保佑出入平安。你不要下面吃啊，头头好鬼蜜，说等你用菜水来卖流出来。买一百块好啊，安尼无只也一百。哦，对啦，只也对啦吼。哦，土豆、苦瓜、米苏、等用菜水啦吼。你看那边小店动起来，哦，来，一百块来，好啦，一百。啊，只也一百好。对啊，对啊，七月份要到。我要吃一包啊不？要吃一包就七百块一包，什么菜一百，都一百块。还有这个要吃这个吗？七百块一包，搁什么吃？七百块来，都一包。那就这个，七百块一包，搁什么吃？不要吃，一百块来。来，来，好，搁下就这一包哎。要吃一包就是一百块，一包搁下面差一百，好啊，一百块，一包啊搁下面吃一百，咪来一百块，来就这包，哎，别啊别啊，一百块一百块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好，我下一只叫物件，要吃好个就是一百块来，好一百块一包啊，好，你搁要吃无？一包就是一百块来，好一百，来，来，一包一百块，一包下面差一百块有无？一包啊，一百块，下一只这，弄完哦，好来，好来，我最近。我最近倒霉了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来，彩云达，来，哎呀，没吃吧？看下不？来，我借七八块。啊，多少？两块了没？那么多没得煮啊，七八块才用的骨肉呢，那么多没得煮。虾苗不知道煮什么。你讲用几高的？煮白菜。快点讲哈。你去买葱啊？炒白菜，还有什么？还听我讲嘛，还食啥呀？你要炖买一挂葱啊，切葱啊煮有无？当地啊，你这当地落去炒就好啊，夹一挂好菜啊，就最好食啊。你有意思无？好，啊你遐大堆来，啊葱啊免买哦，但要食哦。啊你无法度，但要食袂使哩啊。我今天吼，一百块买个螺丝来，好来啊。是啊，是有求必应是吗？那可以考虑去拜一下关圣帝君。不要虾皮哥有七八块，皮啊虾米价七八块，人不要无皮啊，我就是七八块来，都七八块来，来，来，要吃个就一个七八块都来，虾皮一百块，我就是皮啊就是七八块皮啊虾米菜，都就七八块都皮啊，我就是皮啊就是七八块皮啊虾米价七八无，虾皮一百块，我来吃来不啦，黑皮啊。你不要就是八块，什么加七八哦？虾皮，无好，虾皮一百块无好，好来就回。手机超烫。乌龟鱼没有了，来，好，乌龟鱼来哈，来嘞，我放电话来啦来啦，我喜欢买买这些哈，我喜欢买做虾皮生意赚嘞，来嘞，来，甩烟啦，甩烟甩烟啦，较单单唔免煮啊啦，来，好来，我跟你讲吼，甩烟这唔够唔免煮啊，我这熟的呀，这我话虾皮多啊。我讲这较紧啦，好啦，要吃就恁几个倒啊，衰烟啊，大知知啦吼。吼，这菜阮外三味倒好食啦，卖讲一包卖偌济，五百，安尼无衰烟来，我讲一较用，一较紧啦，卖讲伤久。吼，一包卖讲五百做四百，吼，两包卖八百开七百，吼，衰烟啦，我讲两包卖七百开六百，开五百，恁就说衰烟的无？开四百，我就借三百块来，倒下就衰烟的三百块，人咩话衰烟啦？三包就借还衰烟，现在就衰烟的，三百块，人咩话无？我讲来啦，安尼啦，我来啦，安尼啦，安尼啦，哦，两包三百，看啥物食啦，安尼啦，好不好？哦，两包三百来啦，吼，衰烟啦，我讲来啦，我来，我招五个桃啊，刚才表收两栋地，哎，七七五我啥物好食来？五百、四百、三百，伊也五来，两百桃啊，看啥物食啊？衰烟，两百块，来吃无？来吃来，两百来，来，来进来，来进来。来这边来，来，要吃衰烟就吃两百，搁衰烟来，两百块衰烟搁啥物吃来？两百块，人要来无？衰烟，好，卖房见到来，两百块衰烟啥物吃来？
两百，无啊，我来给你谈。来，来，来，你两三啊，来。阿妈哟，好了，哎，快送吼，哎，林更啦，那讲手更，你讲讲手更就一块，那林更啦，快送，来啦来啦来啦，这块要吃无济啊，来啦，迄个快送吼，哎，林更打针好食，用钱好食，好不好？快上要吃，就快叫人，就快上就好啦，好不好？买一条卖偌济，18-19-100块，凊彩啦。好，现在现在了哈，快过来！我想要吃两条、三条、三条，起码我卖三百。开几号？开200块一个来，两百块再吃200块，来。四条200块一个落啊！哎，林哥，下面真嘞，虾仁卷。哎嘞。200块，卖卖一百，卖卖一百哈。我以后卖两三百，快过来！你两三百200块，下面吃200块，来吃无就吃200倒来来。快讲哈！我想要吃，就吃200块来倒两百，下面吃来200块。有人要来无？虾仁卷，卖过几公下啦，好来啦。然后就吃200，都200块，我吃200，还剩几啊200？好啦，好，可以吃无？要吃一个就吃200块，一个下面吃200块。虾仁卷我就吃200块，虾仁卷下面吃。虾仁卷，虾仁卷我就吃200块，虾仁卷下面吃。200，有人要来无啦？虾仁卷。领导，领导可能。我们上礼拜去找过后面下面吃黑根两百，无吼？你想要找他吗？哎，老快讲袂打袂打啦！哎，快讲，等你咯，等你。猪排。什么呀？猪排。猪排有，等我一下好了。我跟你说，这个新产品。那个铁路猪排真的好吃。我有样子无？上新的。